胆固醇大揭秘，坏蛋 LDL 毁了你的血管健康。想象一下，胆固醇就像是一群怕水的小胖子，无法独自在血液中畅游，他们需要搭乘蛋白质小船 HDL 和 LDL 才能在体内穿梭。 HDL 好胆固醇清洁小能手，负责把血管和细胞中的胆固醇运回肝脏回收。 LDL 坏胆固醇捣蛋鬼，把肝脏制造的胆固醇送到细胞和血管，过量沉积会导致血管堵塞。但其实不是所有 LDL 都是坏蛋，大而蓬松的 LDL pattern A 无害的老好人在血液中悠闲漂浮，小而密的 LDL 危险的坏蛋能钻进动脉壁搞破坏，是心血管疾病的罪魁祸首。常规的胆固醇检查只能告诉你 LDL 胆固醇的总量，无法区分好坏。想要揪出真正的坏蛋，你需要做个更高级的脂质谱测试 LDLP， 看看 LDL 颗粒的大小和数量。其实小而密的坏蛋 LDL 的形成是有原因的，欢迎订阅关注我的频道，我将在接下来的影片一一为您揭晓。